大仲雅爷他的生日是农历的5月2号，啊，一般我们宗教的习俗哦，神明的那个他的圣诞那一天呢，他会挑前一天呢举行绕境，就是请我们大仲老爷哦出席。今年有哪些不平安的，我们大仲雅爷去到那个地方都会做一个阵图，去执行那个整个祭耍的动作。为了这个绕境，然后新庄的郡贤堂也组成压阵的一个这个郡贤堂北馆的一个阵头。那所以呢，除了这个之外呢，那还有一个就是配合这样子的一个绕境，那也让这个关将手呢跟整个他周边许愿人打扮着这些关将咖，那结合在一起，然后护卫着大众也来去做这个绕境，所以他是从民国元年开始。咸光饼呢，它的由来应该是以前戚继光在打这种倭寇的时候，那因为倭寇常常都会趁着你在这个大家要吃饭的时候，他就来攻，然后去发明一个可以随身携带，然后很好就食的这种军粮，它就叫做戚光饼。这个跟它是咱观众它炸在相互的这个军粮，咩啊吼，但一般的别人就跟它有一个平安饼的意思。地藏庵哦，它是创建在1757年，也是那个清朝道光22年。听说在300多年之前，那时候有发生械斗，死伤很多人。那些死亡的都葬在这个地方，都形成一个乱葬岗。乱葬岗哦，造成地方不安宁。啊，所以当初的先民就是说，要么建议都是来奉祀地藏王菩萨，因为地藏王菩萨他是幽冥教主。除了奉祀地藏王菩萨之外，就是说奉祀一个鬼王。啊，这个鬼王我们把它塑造成大众爷。啊，鬼王他会镇服这些孤魂野鬼。后来这是我们那个整个地方在获得平静。啊，大众老爷他出行了，有一个很重要一个角色就是关将手。关将手是地藏王菩萨的护法，他的名字叫做真隼二将军。真家就是有点旺的意思，所以他就用红色的脸谱来表示。他是拿骨牌跟手套，隼呢则是有点减损的意思，所以他是用那个绿色的脸谱来呈现。他就是拿那个三叉尖枪跟令旗。这个观众秀一开始出现，就是要带领这些观众卡观众要去出巡的。那伊的这个汉班的仪式，就是古早咱这将军吼，伊的点兵点将的一个仪式，伊就爱三出三入，吼，甲咱这些哦，比如讲的各个班长啦，吼，也是做营长吼，恁报看卖讲恁的兵吼将是不是拢到位啊？到位啊了后去出巡，配合整个观将手开光，吼，然后汉班的仪式，其实才是军中的观将手他最特殊的一个地方。各区有各区的特色，各区有的它有五个，因为它要多一个引路童子跟那个虎将军虎爷这样子。其实新庄区也有，可是它是分配在一个虎将军的阵容里面这样子。我们不是职业的阵头。那我们都是在为神明服务的，一年只有为了新庄的五月初才会去，基本上你的心是一定要存尊敬的态度。